方方有你看，要把戏看在。我去找小芳。这是去什么地方去？这里没有什么人气，但是是一个网红景点。走慢一点。多好的一片房，雪菜了，这当顶都长满了藤蔓植物，这也是武汉最老的火车站了，汉阳火车站，现在成为停车场了。写的顺丰快递停车场。我是抱着怀旧的心理来探寻这些角落。那个阿姨告诉我，这房子是1966年建的，1966年，快60年了，58年了，这房子58年了。放学了，人开始多起来。今天晚上路口应该有很多人。孩子放学带来很多人流。而且提个15块多，那跟再才我看那个啊，很嘛的买菜过去，他就带到以后，就是在那个嘛，这外头的多少的。放学了，现在的人开始多起来，显得有些生气。有人才有希望。前方是归院花卉世界，过马路。啊，你的地上的配置。这是
看它红砖的巨人。米花修脚，屋里有那个材料噻，修脚，多少钱一份呢？烤肉的10元，烤肉的至少你要160啊！米团，我想考虑的。修脚，那个有口里有没有我的便宜的吗？查不着了，查不着。好认为啊。今天我们见到了最老的武汉火车站，最老的武汉的火车站和最老的武汉的社区。美轮美奂，方方。咱要咱不得了，我的车的我所谓的搞的行啊，瞧的吧，你你讲的娃子，那不能还麻烦事。我自家的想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说我要搞我的没有救了啊！好大的一棵树，一棵树，古树了。阳光照进这历史的旧巷子，前方传来狗的吠声。都快成无人区了。物理下子，下黄了。哎呀，这给你改业了。这地方恐怕有很多那种建筑工、园林工在这住宿，在这居住。城中村破烂稳楼，租金便宜吧36个平方，我多了5高去。这差不多是武汉最老的社区了。我宁愿走在这些大一点的街上，我不愿进小巷子。有的巷子有一种吃皮的霉味。油面馆、麻将馆、棚户区、旧房子、烂尾楼。门面出租，门面出租，小商店。还有好大一片没有拆的城中村。还有好多这样的房子没有拆，还有好多好多。
看往下走，还有这样一片。方方有雨啊，不要放弃，他不在。我去找小芳，她不在。哦。买面子，来看买面子，买鲜果。家里要加哎，其实这个时候很多人散，人来都他们老公。天慢慢的黑了，巷子街道还有点人气。它叫井冈村。当然这个是牛逼的名字，但是它的老地名是在归安市和汉阳火车站周边，这样就好记了，这个地名好记了。武汉最古老的村庄，最古老的火车站，最古老的寺庙都在这里。这是老式的缝纫机，很少见的。井冈村16号。我们的东西它沙子，还有啥子？哪个形态？中间的香。8点上班还是个时间在那里缝到一天，我也只需要3斤多一点在做。我有点伤感。巷子里，这个巷子有个姑娘叫小芳，她现在不在了，不知道到哪里去了。我有点伤感。看着这些熟悉的街道、旧的房子，我有点伤感。时间改变一切了，时间改变了我们，也改变了他。现在长这个房，它的坡度。